我觉得田牧阳现在像在玩密室逃脱，开一扇门都特别兴奋。啊！哇！但我不知道这里面。是什么？里面口红吗？嗯，这么几个色号，嗯、一个正装，一个这个应该是小。好多人。Acne Studios， 这几乎都有啊。Alberto Ferrati， 我想说那个 Isabel Noho。今天是另外一个人陪田牧阳在法国，换了一个人，因为昨天那个人没有化妆。对，昨天是素颜，就是另外一个人，他不叫王悦，他叫 Tracy。你看人家比我穿的还短，说我，那是个中国人，但我也是中国人的，人家跟你不一样，凭啥呀？他比我长得美是吗？不是，我知道你带有歧视性。是你太容易感冒了，我只关心你不关心他。我们应该是这样走吧，那个方向走，对吗？你看一下嘛，咖啡啊，这儿有咖啡。嗯哼，好，走错了吧你、啊、哎，没事，走错了咱就当遛弯了呗，有啥你急啥？我跟你说，在巴黎不能急。我不虽然不知道这规矩谁定的，那就当我定的吧。在巴黎不能急。我觉得这家 Taco 看着很好吃。Taco 这家、嗯、挺好吃的。哦，好像是这种。我们现在去地铁站。地铁站。这不是去幼儿园的车，我要下车。你把这段给我讲。我那么走，那么走，然后。羊角一点，今天他说我像喝了10杯咖啡。我刚才想我的手机是被偷了，而且被你偷了。在这里，我们刚刚去买票，然后说那个英国的住在英国的学生就可以就是免费拿着 BRP 卡啊。对，签证卡啊，不知道6个月以下的不知道可不可以，因为有的人的签证是6个月。Thank you.
中文的吗？因为很多游客在这里的。当时那下感觉世界都亮了。嗯，当时我特别震惊，我说哇，看到这个城市，看到这个地方，好不好？好。Hello, Monsieur, this way. You can watch the most older monument of Paris, the Tower, with the Obelix of Concorde Place. Concorde, just near the Champs Élysées. Oh, okay.凯旋门吧。好美啊！我都看不到那边的。聊天软件给他朋友吐槽，应该长篇大论吐槽。你一下脑补了这么多，吐槽。基本不用脑补。8点整，然后整个铁塔都在闪，一闪5分钟。呀，给我点面子，跪着呢，跪着呢，我全买的。然后我现在，鸽子。这个人怕鸽子，我怕鸽子怎么了？我在怼镜头里的天空人，每一次跟我说话，到最后都是欲言又止的表情。他都是谁跟你说话都得欲言又止。对，我跟他说个什么，他最后表情是，想说又说不出口的痛，就是说不出口。为什么说不出口？我有那么不要脸吗？不是因为你不要脸，是因为你不会下肚皮。我们想不出来这词儿敷衍你了，已经。我们不知道玩一首，但是上面有米奇的头像，好可爱。都买这个，但是有点松啊。我要试一下，你给我戴上试一下。快看！我的天，我看着像个弱智。哎呦！啊！
这么浓的妆配上这个，呵呵，不过这个挺好看，它应该有小小码的。不是，就这个，还是有一点，因为它重了，它比一般的那个要重。对。你再扭一下屁股。你现在才是那个 over excited 的人。Sorry。米奇魔法师，嗯，这跟优衣库一样，它前面有一个桌，啊，这个紧一点，这个也好看，那我觉得你的刚刚那个更好看一点，这个比较像我，是黑黑的，对，黑黑的。史迪仔那个会像智障吗？我两个都想要，怎么办？我买两个头箍干嘛？你看你两个能不能迭代，时尚一点？啥玩意儿啊？玉米得碎。好难的卷，我想要这个。咋的？你一会儿吃饭，你带着这个吃火鸡腿是吧？所以我感觉它有点小，就算没有码是没有码。好可爱。我感觉刚才跟天黑了一样。对，那个吹响号的好帅。那个他们好像自己应该本来就不想做这个。要走了。恐怖不恐怖？飞车，还要怕，真的胆小，有点那种电梯突然往下坠的感觉，就是电梯了。我们那个坐的就是模仿电梯的，然后就是有点那种试图现场。去找他，他刚刚坐完过山车，我一会儿要把他的视频放上去。回头，你照个镜子，你看看，真的是厨师，再给他买个白围裙。在怪兽电力公司前面。再笑一下，再笑一下。好奇怪，这个红。票在手机上，票大家要在淘宝买。嗯，大家一定要去淘宝买票，因为基本如果没有提前买票的话，在这边买票99欧两个 park， 但是如果一个 park 是86欧，好像是吧？对啊，我看了一下那个价格表，然后就特别不划算。如果在淘宝上买，我们两个人才800多人民币，对，830。嗯，但是好像是提前订票的话，
提前一天订是50多磅，53磅，其实差不多。我们其实从淘宝上买更便宜，对，就稍微更便宜一些，可能跟那个英镑的价钱提前订的差不多，而且很方便，它是秒发那个票的PDF，它秒发，而且那个是手机的票，不用打印，从官网买的票要打印。Un légéré à son tour, un royaume de solitude m'a placé là pour toujours. Le vent qui hurle en moi ne pense plus à demain. Il est bien trop fort, j'ai lutté en cache tes pouvoirs, n'en parle pas.Fais attention, le secret survivra. Pas d'état d'âme, pas de tourment. De sentiment. Humilié, désormais plus loin de grand rêve. Je t'en prie, prends le temps de m'écouter. Ne claque pas la porte. Tu n'as pas le droit de me fuir de la sorte. Car je veux fêter ce moment avec toi, ma sœur.